哇，有没有来郊游的感觉？这都是自己盖的吗？这一砖一瓦，这一砖一瓦都是集装箱从国内运来的。欢迎来参观，欢迎来这里玩。哎呦，上次我们来的时候下雨，今天来这天气好，景色就不一样。这得盖多少年啊？太美了，这里。哎呀，人间仙境吗？ 带你转转去，咱们先等会儿，你看这是他们一片园子。嗯。然后你看，走过这边，还有其他的园子。好大呢！你看，这边后头还有园子。你看，哦，这儿有亭子。嚯，都是自己弄的吗？来来来来，对啊，自己弄的。来，你看这亭子，小凉亭。哇，漂亮吧？漂亮。 那小河，自然风景。现在没水，那天我们来就是下雨，水更漂亮。还可以在里面下五子棋。你看，还有鸭子，看见了吗？哦，还真的是。假的。假的吗？<笑>对。怎么这么逼真呢？我以为是真的呢。一会儿我们可以来这儿吧，你看这儿还有象棋呢。这小象棋，我以为是五子棋。哇。骏马炮。 养的这么好啊！就我说，这里面再弄几条鱼，弄几条锦鲤，多好啊！不好弄，它这个水你得经常换啊。对，它要有锦鲤，就把那个水得弄活。建一个园子得花多少钱啊？感觉这也太贵了吧！主要你看那上面那个吊脚什么的，嗯，亭台吊脚，嗯，建这个我感觉建这个好难啊，建这个亭子。 是，尤其在法国建就更难，要国内可能还容易一些。对你得有这个技术的人啊，因为法国他不懂这个中国古建筑啊。好像听说连工人都是从国内找来的。那必须的，你法国人不懂这个古建筑怎么弄？你好，我们又来了，见过。你好，咱们那个亭子里面弹那个古琴好不好？ 对，古琴在那边弹，他写字的话，咱们在八卦阵那儿写字。啊，八卦阵那儿可以。写字好不好？八卦阵，对，你看这儿写多有气派啊！你应该写着写着，然后狂风散发的时候，纸下来自然，那种感觉特好。对，那还得需要个鼓风机一会儿。<笑>这就都是导演，看到没有？都是要玩四眼员的导演。<笑> 嗯。